Hello，小朋友们，我是星星妈妈，这位是，我是星星阿嬷。小朋友们好啊，我们今天要一起来讲听故事。我们今天要听两个很有趣的故事。那我们先来欢迎大家，我们来唱一首早安歌好吗？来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。早安，早安。早安，小朋友，早安，早安，早安，小朋友，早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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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。OK，大家都做好了吗？我们现在要开始讲故事喽。那第一个故事是由星星阿嬷来讲。那星星阿嬷现在要给我们讲一个关于快乐侠的故事。各位小朋友早，我们今天要来讲一个最快乐的故事，因为呢，故事的主角他的名字就叫做快乐侠。从前啊，有一个木头人，他每天都很快乐，所以大家就叫他做快乐侠。快乐侠最快乐的时间呢，就是每天早上起来以后，把车子，就是这一部蓝色的大卡车啦，他每天就把它开出来，出去找朋友，开着开着开着开，每天早上一大早他就出门啦，他就开着他的蓝色的大卡车，一面唱歌，一面出门去找朋友啦。小路弯弯，路上有好多的树，好多的草，哇，还有朋友呢。看着看着看着啊，前面就来了一个朋友，是哪一个朋友啊？啊，我看到了一只小猪在路边等着呢。快乐侠跟小猪招招手，小猪也回答着哦哦哦，蓝色的大卡车也抬起头来，喂喂，跟他打个招呼。然后呢，蓝色的大卡车的意思就是说，上车吧。哦，小猪这可高兴了，来，他要上车了，走走走走走，来，小朋友，我们一起来帮他，叫他把他帮他开上上车。哦哦哦，他上车了。哦，车子又开了哦，我们这次车子再继续在小路弯弯跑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啊，又来了一个朋友在路边等着呢，这是谁呀？快乐侠跟他打招呼，原来这是一只小马。小马就回答着快乐侠说，你你哦，这个蓝色的大卡车也高兴了，抬起头来跟他打个招呼，意思说上车吧。哦，他就很高兴的赶快咕噜咕噜咕噜的跑过来要上车啦。小朋友，我们大家一起来帮忙他上车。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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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嘟，哦，上车了。哦，小蓝色大卡车抬起头来，哦，说我们大家坐好了没有？小猪还有小马，我们再走咯。呜呜呜呜，又小路弯弯走走走走走啊，前方又有朋友了，这次是谁来啦？哦，我们看一下，快乐侠在打招呼呢，原来他是在跟小绵羊打招呼。小绵羊说，咩咩咩。哦，大卡车也高兴地回过头来，对他抬了个抬头，就意思是说上车吧。这下绵羊高兴了，他就赶快跑过来，小朋友，我们一起来帮忙，咩咩咩咩咩。哦，跳上车了。好，快乐侠说，大家要坐好咯，我们要开车咯。哦，现在车子又开动了，呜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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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前方又来了一个朋友，是谁呀？小朋友看看是谁呀？快乐侠正在跟他打招呼呢。哦，原来是一只大牛先生。大牛说：咩咩咩咩咩。哦，大蓝车也高兴起来了。大蓝车也跟他抬个抬了头，跟他打招呼呢。大牛高兴地说：好，我知道我知道，该我上车了。朋友，我们来一起帮忙，帮助大牛来上车哦。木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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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他也上车了。哦，车子又开动了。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小路弯